消融遁入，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齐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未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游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余诸融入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沉吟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聚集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势力尽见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争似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雾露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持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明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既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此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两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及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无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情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何交涉？不可毁，不可赞。体若虚空悟崖岸，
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止莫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立中直，明明佛翅朝西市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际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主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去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垢尽除光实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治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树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尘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象猴。若是野干竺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不人情，有疑不决只须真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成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呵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乘精进莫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。空拳指上生死解，直指惟越往施功。根进法中须捏贯，不见一法即如来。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即业障本来空。未了应须还数债，既逢王善不能参。并欲依王真得着，再欲行禅知见力。火中生莲终不坏，永施犯众物无生。早时成佛于今在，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4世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古遂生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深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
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欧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架真容难尽图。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诗婷是要念弥勒真经吗？是的。麻烦一下弥勒真经，后学这边好像没有跳过去。诗婷，你那个都没有跳过去啦，都没有跳啦，我没有按啦。没有跳，真是无为实相门就一直停在那里。还好后学有小抄。晕了，还是我们晕了？你刚刚被地震吓晕了吗？被地震震晕了，被地震震晕了。都没有跳，一直都在那个页面。你那个电脑地震恐慌症哦。对，网络被震坏了让我。好了，有没有？再麻烦一下。没有。政府真经啊？没有啦。可是明明有哎。没有，都没有，他来了，我没看到。同学已经退出又进来，然后又重播了，都没有吗？没有。不容易。怎么办？得来再试试看呢。得来不易啊。停止分享。有法宝都要珍惜啊。得来不易啊。有法宝都要珍惜啊。得来不易啊。各位前贤抱歉哦。好，没关系，不然后学用背的也可以的。等一下。但是有一些前贤不一定记得。好，那我们继续哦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提炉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福川往朝兴。诗婷，你麦克风关起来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臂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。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。收元显化在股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。混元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。无影三前对合同，因而要想归家去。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去超生，使得西来白羊子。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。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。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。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。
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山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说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自报自己姓名。姓弟子氏陈叫美安，什么名？弟子沈荣洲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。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圣持昭阁采纳，世所至导，圣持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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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浅显大德，大家晚上一起诵经。后学今天导读到这边，大家晚安。好，感谢连讲师为我们导读，感谢各位浅显一起互存诵经，谢谢大家，晚安。快乐。哦，领任晚安。哦，很优秀的浅显晚安，新年快乐。哦，谢谢。学播诵经内容。好，没关系。晚安，晚安。各位浅显晚安。哦，领任晚安，很优秀的浅显晚安。
组长晚安，田禅师们晚安，领任们晚安，护领任晚安，组长们晚安，坛主晚安，感恩各位田禅师，感恩各位前贤各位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，感恩护前的慈悲。